在拜科技所赐，所以那个每个乐团都会有他们自己的 Facebook 啊什么的，就是更容易跟乐团们亲近这样子。以前的时候没有这些东西啊，以前的时候顶多就是自己开一个什么那个奇摩家族啊。现在有知道奇摩家族吗？还有什么奇摩交友啦，哈，他现在很开心有这个 Facebook，还有是滚石可乐啦，哈，能记得吗？台下观众都很年轻，好，好，现在就是都是靠那个 Facebook 嘛，所以等一下回去，如果你觉得大家音乐不错的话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回去加大家的 Facebook， 我们的话就打考秋琴，好，手字旁的考，秋天的秋，勤劳勤，还有刚刚的曹吹大师，曹吹大师是口字旁的曹，摧毁的摧吗？摧雷摧啊，哦，吹豆皮，吹豆皮，豆皮那是哪个人字旁的吹？对，人字旁那个吹剑的吹，大师就是大师了，哈，应该没有别的大师了，哈。然后刚刚那个跟他们合作的 GJ， 好难记哦 ，GJ 多少 ？GJ 九四啊，你们那是 Facebook 是南门音乐吗？对，好，搜寻南门音乐哈，就是那个东南西北的南哈，然后门就是那个打开的那个门哈，然后音乐没有别的音乐了吧哈，南门音乐搜寻也会他们的 Facebook 加一下好不好？加一下举手之劳嘛，大家那粉丝粉丝能够多一点好不好？广告时间结束，我还是要广告一下，我们最近有一首新的 MV 叫《世界放风筝》，然后请大家上网打“世界放风筝”，世界放风筝，然后就可以找到这支 MV。是世界的世哈，界是世界的界，放就是放下去的放，风就是吹风的风，声音的声，声音的声，哎，好厉害啊！好，我们接下来就要唱这首《世界放风筝》，然后这首歌我们也希望跟大家有点互动，因为这首歌在宣扬国威。然后我们里面有很多提到我们有关台湾的东西，然后所以我们在副歌的时候会有一个动作，就是我们把耳朵凑过去，然后大家就喊台湾，这个动作出来就喊台湾，好，很简单，这个动作出来 OK， 好，世界放风筝，这个东西都在改变了。
是人生。